是为天然百货看准消费门槛较低的美食，增加后招力，餐饮业者则借由百货即刻效应提升上门回头率，一起把饼做大。记者陈子丹、谢伟台北报道。清华大学与竹教大牵手成功，就在今天正式合并。有人是开心庆祝，但是呢，在清大却有学生绝食，有学生在会场上拉起白布条，而竹教大呢，也有学生在学校里面喷红漆，表达不满。小学生开心在大门口合照，见证历史性的一刻，因为从这一天叫公开合并后第一个开始。有人开心庆祝，也有人不满抗议。清大校园内前任学生会长徐光成坐在树荫底下低头沉思，选在两校合并，大家就有很多同学抱怨，就是没有一个人要出来